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莫。汽车底盘上的悬挂系统是最容易产生异响的位置。咱们有很多车主朋友在平时用车的时候，肯定也会遇到过，特别是经常走烂路、跑一些比较颠簸路况的朋友，可能车辆都已经更换过一些配件，已经维修过了。但是咱们也有很多的新手车主，在遇到自己的车辆底盘出现异响的时候呢，因为不知道哪里的原因，所以说会特别紧张害怕，着急跑去修理厂或者4S店去修车，被要求换了一大堆的配件。异响是修好了，但也可能会因为不懂，花费了很多没必要的冤枉钱。所以说本期视频，小莫就来给大家讲一讲这个汽车底盘上最容易产生异响的一些部件，希望能帮助到朋友们。那咱们先来看一下三角形状的这个部件，这个呢就是我们所说的下支臂，也可以叫做三角臂。它的作用就是用来支撑车轮、固定轮胎的倾角。这一边是用球头与车轮连接，另一边呢是和这个元宝梁连接。球头如果出现损坏矿亮，咱们车辆在不平的路段跑起来的时候就会有咯哒咯哒的响声，也或者是与元宝梁连接的这一侧，它这个胶套出现磨损的话，则会导致车辆在刚起步的时候咯噔响，或者是在行驶中踩刹车方向跑偏，基本上就是它坏了。这一个呢是汽车的方向机拉杆，是用来控制咱们车轮转向的，与轮胎连接的这一边是一个球头但是在防尘套里面其实还有一个叫做内拉杆球头。同样的，这两个球头如果出现损坏、出现矿亮，咱们车辆跑不平路段的时候也会咯哒咯哒的异响。因为是与方向机相连，所以说咱们手握在方向盘上会感觉比较明显。特别是损坏严重、球头间隙过大的时候，只要车辆稍微有一点颠簸，咱们的方向盘就会发生偏移。所以说遇到这种情况，一般就是这里有问题了。但是这两个球头无论是哪个坏了，你换完以后都要做一下4轮进位，把这个车轮的前束重新调整好。那咱们继续来看，这里还有一根竖立安装的，叫做稳定撑杆，两端呢也分别有一个球头，它损坏的几率也是非常大的。如果出现间隙矿洞了，咱们汽车在跑坑洼路面的时候也会咯哒咯哒响。但是比较特殊的地方在于，越是跑那种深坑或者是大坑的，反而还感觉不到它会有异响。只有在像那种水泥路面轻微颠簸的时候才会咯哒咯哒响的比较频繁。再就是与它相连的这个车身稳定杆上面呢也有两个胶套，虽然说直接磨坏的不多，但是时间久了也会出现老化发硬的现象，特别是在冬天气温比较低，咱们车如果跑起来有嘎吱嘎吱的异响，那很有可能就是稳定杆与胶套摩擦出来的声音。再就是咱们前驱车的半轴上面有一个外球笼，它出现损坏产生异响的几率也非常大。如果咱们开车方向盘打到底的时候，会听见嘎嘣嘎嘣的异响，那很有可能就是它坏了。而且一般都是在防尘套破损的前提下，导致里面的润滑脂流失，或者是进入了水和沙尘，里面磨损严重了才会异响。最后就是这个汽车减震了，咱们也都认识。如果它坏了，车辆跑不平路段的时候就会咯噔咯噔的响，但是一般它坏的时候都会伴随着漏油。如果漏油严重了，到时候直接更换就可以。但是需要注意的是，减震顶端其实还有个压力轴承，这个压力轴承坏了，虽然也会咯哒咯哒响，可是和这个减震坏了是两码事，它是可以单独更换的。好多4S店或者修理厂为了多赚钱都会告诉你是减震坏了，让你换减震总成。注意不要被坑了，没必要换的就千万不要换。咱们汽车上的一些配件都是原车的质量最好，后换的配件总归是质量参差不齐，万一换了副厂件，用不了多久还会坏掉，这样咱们的汽车可能会越修问题越多，非常的不划算。好的，今天的视频就给朋友们分享到这里，希望能帮助到大家。有喜欢小木视频的，记得点赞关注。有修车养车问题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看到后都会及时的回复。我们下期再见。